我们应要懂果，守得初始心，等待善果的来临。记住了，你种下去的，它一定会长出来。修行人要随时随缘，随喜要随遇而安呐。我们人间的福气，不要让它在年轻的时候就去享受掉，因为福靠行善来储存的，并且福气一经享用会消瘦的很快，所以很多人拼命的在使用自己的福气，过去别人说叫消福消瘦。我们很多人夫妻两个经常的啊一直在一起啊，不觉得太太对你这么好，整天的要骂就骂，要讲就讲啊，任性惯了，一旦太太给你的福分用完了，可能你也就会落得非常悲惨的遭遇。就在上个月，澳大利亚的墨尔本，一对老夫妻已经结婚40年，男的67岁，女的62岁，妻子一直非常呵护自己的先生，要什么给什么，福报可能他们两个用尽了。就在先生又要求妻子陪他旅行的时候，他的妻子说我不愿意，他的先生居然拿出枪连开2枪在他的头部，让他的太太死亡。所以我们人不要不懂福气，再多的福也会用尽，所以知足常乐，要珍惜佛缘，珍惜你身边的人给你带来的任何的因缘和善缘呐。记住了，很多人说我们求佛之后为什么不灵呢？学佛不是在灵验后才去学，而是在你坚持学佛之后它才会灵验的。人有压力是别人比你努力，人有大压力那是成功的人依然还在努力。所以我们学佛人的努力不一定马上成功，不成功并不是永远不会成功，而是正在种植你成功的种子。爱迪生在小的时候，他总是在学校里问老师一些比较离奇的问题，让那些老师回答不出，但这并非是他的傲慢，而是他天生的聪颖智慧。有一天，爱迪生放学回家，老师给了他一张纸条，信封封好，叫他交给他的妈妈。结果他回到家，交给了他的母亲。妈妈把信打开之后啊，妈妈看着，一边看一边流泪。爱迪生看见他的妈妈流泪了，就问妈妈老师说什么。于是妈妈大声地念给孩子听，老师说你的孩子是个天才，这个学校对他来说太小了，我们找不出更好的老师可以训练和培养你的孩子，请你自己教导他吧。在爱迪生成为世纪天才之后，也就是他母亲过世很多年之后，有一天爱迪生无意之间在柜橱里看到了当年老师给妈妈的那封信，他打开一看，原来纸条上并不是他妈妈告诉他的，是这么写的：你的孩子有智力上的缺陷，我们不能让他继续留在学校就读，
他被正式退学了。看完信之后，爱迪生的心情非常难过，但非常的激动。他在日记上这么写着：爱迪生是个有智力缺陷的小孩，但是他的母亲让他成为了世纪的天才。所以我们学佛人要多讲正面鼓励的话，能够帮助改变别人的命运。人间遭遇这么多的都是暂时的现象而已，而我们有些学佛人动不动就指责别人，你着魔了，你要下地狱。其实这些不会给他带来正面的能量。我们要脱离凡夫的所为，平时多多的学佛，多多的帮助别人，管理好自己的内心，面对人生的苦难和人生的名利观、情观、生死观，要正面的去想，知足无常，懂得放下。在学佛人的境界当中，这个世界一切都会改变，没有绝对的事情。想得通，想不通，只在你一念之间。任何事情发生了，要学着孔老夫子所讲的中庸之道，不偏不倚，许愿放生念经，从人生的惊涛骇浪当中回到你心中宁静的港湾啊。